今天我们又遇到一台 SMA 反应起步的时候会有异音跟打滑的情况。那今天我们又换了一台 SMA 2代，换上我们 JXX 多片式离合器，彻底解决你起步抖动异音的问题。我们拆下客人的离合器啊，离合器它有蛮明显的打滑的现象，碗弓吹到都变色了。这个还是改装的锻造碗弓因为客人的体重号称180，那我们现在发动看看。完全没有什么其他的异音哦，我们空吹几下看看。它是没有异音的，所以这个离合器啊，它是可以彻底解决我们 SMA 起步会抖动。本身我也是骑 Force 155系列的也是常常遇到这种问题，尤其是体重超过90公斤的几率很高，双载也很有可能会常常遇到。有什么问题，上面留言给我。改车、修车、找腹肌。